下哈，这个是今天是胡董特别烧的番茄红萝卜牛肉汤，因为胡董说会里面好多番茄，所以呢他特别放了好多的番茄，维他命 C。这个叫罗宋汤。罗宋汤，这个维他命 C 够了，还有这个红萝卜顾眼睛。今天我吃完喝了这个汤，吃着红萝卜，我的眼睛会很明亮。然后就不用开白内障。对，喝了这个汤以后呢，维他命 C， 我的脸会短一短。结果你没照我，你是照菜。今天我们就慢火，慢慢的熬啊。晚一点我们就要吃这个胡董亲自下厨的，然后阿嬷来做个秀。来尝试一下，胡董亲自下厨，好高，就是盐盐，玫瑰盐盐，玫瑰盐盐，好，就是要大火炒才会好吃。然后这个高丽菜要用剥的，不能用切的，才会吃出它的原始的味道。对。以前阿娇就是用，我就跟他讲用剥的，炒的很好吃。对我妈妈就是说要用剥的，对，非常好吃。还有一些什么芥蓝菜、土豆菜也是要用捏的，对，要用切的。好，来盛菜，哇，你看一个菜一条条的，哇塞嘞，好吃啊，对不对？是不是？看看这菜，哇，那个汁多甜，香甜。今天没有打灯光。哎，对对对，就打灯光，其实搞半天搞道具都不需要搞那么多去。不过还是要了。哎，好，来，我们这样子，对不对？这菜不能浪费。好，来，我来帮。好 ，OK， 好，这样子 ，OK， 好，可以了，来，来，哎，耶，成功，好，还在玩什么？我自己没有什么玩了。你不是喜欢玩相机吗？是啊，但最近要稍微精进一下了，对吧？也好好的研究研究。对，有些看哪一天我们去访问你啊，你做那个什么空中瑜伽的时候。好，没问题，那个不错，没问题，没问题。好，最近有点压力啊，对，因为要我拍嘛，我觉得说这个是很认真的事，不是说你去玩玩就好了，对不对？哎，我是当成一回事来做，那真不错。不过最辛苦是钟博了，他回家还要剪接啦，还要做其他的啦，因为功劳簿都要拿出来。对，好 ，OK， 好，可以了。